击杀过来，踩二垒垒包，二垒的跑者奈克也回不去了，是一个双杀手背 double play。不过中信兄弟在一局的上半是率先攻下了一分，休息下来看一局下半统一狮队的进攻。说着说着有机会，哦，有击手 ，nice play， 扑下来传个二垒手，再送一垒 ，double play， 有击手李玉如的 nice play， 与周广胜呢合作策动了一个双杀手被 double play。七局的上半，中信兄弟是变相的三上三下没有得分，还是维持16分的领先。赛就是玩风与被玩风的比赛了。这颗球看到一下是右外野方向相当深远，落地形成了安打了。二垒上的跑者绕过三垒，现在回到本垒得分。一垒上的跑者刘福豪也上到了三垒，方长勇挥出了一支二垒安打，二垒安打让统一狮队是打破鸭蛋的，还是没有放弃啊。对，1-16，现在还是没有人出局，二三垒有跑者。常勇这位新秀，这也是他职棒生涯第4支的安打，第2分的打点。